Alô?说学校名字。先下车啊！我先下车，准备拿传单啊。啊，就这样子啊。你觉得贴哪里啊？贴学校公布栏。啊，学校公布栏可不可以？靠呗，我后面超多学生的。有点，要公布了。校公布栏啊，啊，再撒，把这些全部撒去学校啊。先把一台摩夹车上面每一台都给它放下，太多张了，很难拿欸。有啊，有放啊，公布栏都多放。在这边啊。哎，他那是零包。零包米的。哦，我去他们警卫室问一下啊。哎，请问一下，你们这边有一个叫林芳敏的学生吗？今天没有上课吗？今天都没上课。对呀。啊，你们教务处的老师在吗？有什么事情吗？我们有一件事情，就是说他在游戏上诈骗。在诈骗？对，游戏上诈骗，然后他骗蛮多人钱，然后金额大概有三过万了。啊，你怎么知道是我们学校？啊？你怎么知道是我们学校的钱？什么？啊，因为他的个资我们有查到了啊。对啊，确定是在你们学校林芳敏。但是你现在特殊生，他是都已经下课了。真的假的？对呀，特殊生、哦。要不然你要不然我传单给你一张啊，然后你要不然就是明天你叫学务处的跟我讲好了。明天就礼拜六了。礼拜六要就等礼拜一的嘛。你礼拜一我跟你个电话了。好。好。这是教务主任的电话吗？生效没有啊？88989。可是他们老师，他们有一个老师叫，就直接联络他就好了吗？联络哎。OK OK 好。啊，你要传单吗？我没有印他嘞。没有，